我们都这么有活力，来手上的就是我们另外一位超级巨星，是的 ，Zenfone 搭载这个 Intel Inside， 是的，来，对不起，我们有外宾，您可能要来一点 English。Brand. Hello, everybody. Not everybody. Only Brent. Okay. Hi. 好，欢迎萧敬腾哈。哎，其实我们刚刚看到那广告好可爱，你应该也是第一次看到暗红教的原对啊，对不对？完整版，来一段暗红教的 rap 吧。闪光灯亮，叫。哎，你在拍什么？害羞。哎，在拍的时候。还可以了，还可以啊，来一个嘛，蛮快的，闪光灯让你叽叽叫。哎，除此之外呢，这次他代言，我们还看到他那个 LINE 的贴图，有下载的举手。好，我也有下载，好，没举手，第一排都没举手，谢谢各位总经理，你们怎么回事？好啊，谢谢谢谢。哎，你赶快，你先做一个那个感觉那个 pose 招牌的，就是那个逼我那个生活，对，超可爱有没有？再说那个蛤蛤蛤那个，哎呦，真的吃下去了耶！还有那个蛤，还有那个蛤蛤，回头一个蛤，你贴图啊，你自己都忘了蛤。掌声给我们代言鼓励一下！我告诉你，他绝对是最称职的董事长，你们真的找对人了，又红又称职，又大方又专业哈、哦。我们来聊一聊，其实呢，当然手机是现在每个人必备的。老肖，你平常很爱用手机吗？当然。嗯，你在意什么功能？我在意什么？对对。第一个，它一定要非常时尚，像 Zenfone 外形，对，好，外形一定要非常漂亮。对，跟大家报告哦，我们已经得到2014年 Red Dot 红点的设计大奖。耶、yeah! ！然后这个外形呢，哎，你翻过来一下，我们这个面板呢是来自 Gorilla 的超坚固的防刮面板。是的。哦，然后呢，哎，你知道这可以用手套滑吗？手套？对，戴手套也可以滑。这个是用任何的尖锐物品都可以滑的，尽量不要用尖锐物品滑。我说的是正常使用之下，是可以。比如说冬天啊，戴手套啊，骑重机也会戴手套啊。对，我们有这个 glove touch 的功能，可以用手套也可以滑这个面板，非常的赞。所以你在意的外形，我们都做到了，还在意什么？那当然就是大家最爱的拍照。哎，所以现在是台下拿的一些对。都不是说非常好，对，我觉得台下拿别的品牌的，你们最好都先收起来，我怕你们离开不了台大。拍照是非常厉害的，对。刚才其实都有讲到，在夜拍的时候不需要开任何闪光灯，然后就可以达到一个非常非常好凝耀的一个效果。是，没错，因为呢，我们当中呢。有这个 Pixel Master， 就是特摄大师，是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有4倍的感光，让你呢在很暗的状况不用闪光，也是可以有很美的照片。你已经都体验过了，那当然，对不对？我体验很久了，你体验很久了哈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们还有 Time Rewind 的功能，就是前后秒的照片，我们也都帮你捕捉了，不会漏掉任何精彩瞬间。没错，原来代言人这么好赚啊！功能给你就也在你家请啊，你加贺那个。哪里啊？好，这是我们互补啦，互补啦。哎，还有什么功能？还有你在意的，刚刚我们讲的外形，对不对？还有大家很在意的拍照，我们都破解搞定了，消费者一点都不用担心。还有什么是你会在意的呢？嗯，我太在意了。是界面，你在不在意？当然，很好，好。你一定要说当然，不然我接不下去。是的，我们有独家的 ZUI 界面，我有两大特色哦，一个就是 Do It Later， 是，真的好好赚，只剩一个字，他只要讲是。你有时候很忙的时候，手机有电话来、简讯来，怎么办？是不是很麻烦？是。过了一段时间就忘了，对不对？都忘了处理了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呢，你可以先把这些东西拉到 do it later， do it later 就是说，那你待会呢一次把这些事情的代办事项稍后处理，在不在？在。谢谢，谢谢。好，另外呢，还有呢非常厉害的这个功能叫做 What's Next。你是不是每天很忙很多 schedule？有一点，所以呢，有些 schedule 会忘记，对不对？有的时候。那怎么办？就绝对要靠它。漂亮 ，What's next 就可以定时的提醒你相关的 schedule， 是不是很棒？是，非常好。
非常人性化。是，好，那可以附送我刚刚讲的那几个优点吗？谢谢，再附送一次。好啦，这个我来帮你处理。但是说实在的，我自己把完之后也跟老肖一样，我们觉得会很激动，而且他真的是非常的快，你有没有发现？非常快，对不对？这个你讲一下，你讲一下。这个非常快，多快？真的很快，多快吗？就很快啊，知道吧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只是在翻页。是的，因为我们有 Intel 的 Atom， 是的，我们这个非常厉害的多核心处理器呢，在多核心，对，是搭载在里面的。然后我们还内建的非常超快的，就是 Intel 的超执行的续执行器。那么这个超执行续技术呢，可以让我们的多工处理更加流畅，包括刚刚我们董事长都提过，或是我们贵宾提过的 3D 的游戏也可以非常的流畅。对，您说是吗？是，是的，玩游戏也非常的快，好棒啊！画的数量我是他的5倍，但他价钱是我30倍。好，下辈子不要再做主持人了，不然还被歌手推到旁边。这里都没有灯光，神经病！你为什么？好了，对，这样子大家有了解了吗？在我们双口相声的互动当中，希望让大家用最快的速度来认识 Zippo， 对，认识 Zippo， 对不对？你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的？因为今天有很多来的是你的粉丝，对啊，你可以用另外一种情，我讲的是技术面，你可以讲一些情感面来推荐给大家。情感，因为我用 Asus 非常久，对，包括前面的几个机种，佩服，对，嗯，那我其实是相当了解，然后包括拍照一直以来都是一个最先进的一个功能，但到现在 Zenfone 它已经更人性化，对，更进化，然后可以让我们达到我们更想要的一个画面跟效果。是，对，这是一个最，我觉得是最基本的一个非常好的部分。是，发展到极致，然后达到无与伦比，然后现在这个外形，对，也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美观跟时尚。是，对，所以有一支广告，不知道到时候会不会让大家见面。哪一支？啊，不能讲，不能讲，不能讲。那个广告，你垫我们胃口。那个广告非常好。哦，真的，哦。对，所以不只是刚刚看到的安狗叫，还有别的，还有很多曝光的，陆续曝光就对了。是，好，请大家期待。那当然，我想现在所有的媒体跟消费者最期待的，除了我们刚刚讲的这些功能，还有我们搭载的 Intel 的相关的服务之外，这些技术之外，价钱绝对是我们的必杀技。来，请老肖跟我分享一下价钱的部分。价钱呢？这，我听说，听谁说？听谁说？我听传闻，听说是非常非常吸引人。真的。这时候我们一定要请到一位相当重要的人物，施董，来为我们解释一下。啊，你还你就要来解释了，你好大胆。来，我跟他解说一下。对对，请。来，我们请施董再次上台，为我们公布 Zenfone 的售价。谢谢肖俊腾。来，老肖先休息一下哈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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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老肖实在太可爱了，来，老肖先休息一下。我们的代言人啊，肖俊腾真的是神话一哥啊。但是我还是非常。